喂，破的钱没了，补好的有一双，你要不要？不是，我也喜欢你啊。那我们之间是爱情吗？你是开玩笑？我是认真问你的。那当然不是爱情。那这是干什么？我想帮你们比赛啊！你怎么帮啊？我真的能帮你，你相信我，让我试一次好不好？不行，真的。你看，你的鞋都破了，穿这个吧。